好了，事務所的各位同學晚安，我是朱學恆。川普連炸了伊朗13個晚上，24號的深夜忽然間喊卡，《紐約時報》挖出來原因，我們等下會告訴各位。那彈夾如果是借來的，排隊的不只是中東，那台灣到底怎麼辦呢？我是朱學恆，今天是2026年7月27號啊。今天要跟各位聊的是川普狂炸伊朗13夜，深夜急喊卡，1200枚的愛國者打光了，最鐵的盟友以色列反目啊。台灣在攔截彈的數位表上面排第幾呢？我們會講到愛國者攔截彈、荷姆茲海峽、穆吉塔巴、這個 Muwafaq、Salti 空軍基地、看守內閣。各位同學準備好了嗎？我們開始嘍。今天的定場詩是生肖急令指狂瀾，13夜火一朝殘，斬首燃城誇快意，空艙點彈使之難，油牌高掛4元9，票櫃生寒逼碎攔，最鐵盟邦成負累，下一顆彈為誰攔啊？來，我們今天要講我們從7月24號美東時間深夜白宮戰情室開始講起。在聽直播的各位，你先記住一個對比：7月23號，也就是喊卡的前一天，川普才對 Axios 放話，這是一個很知名的美國政治媒體啊。他說正在考慮一場史上最大的攻擊，原話是什麼？是 bigger than ever before， 比以前任何一場都要大。我很接近做出決定的，這是川普的原話。結果隔天深夜喊卡，這也太突然了吧！而且不是縮小規模，是多項升級攻勢的計劃通通都擱置。中間發生了什麼事情？一場會議。我跟你講，我們太久沒有講川普，我每次講的時候總覺得這個宇宙好像又更新了，川普好像換了另外一個人來。不是縮小規模，是多項升級攻勢的計劃直接擱置。中間發生的這一場會呢，是什麼樣子的會？《紐約時報》引述2名知情人士的說法：24號那天啊，川普跟高階顧問還有內閣高官開會，會議桌上攤開來的不是伊朗的地圖，是自己家的倉庫清單。參謀首長聯席會議主席凱恩 Dan Kane 4星上將私下警告了一句話，我把它翻成白話叫打得下去，但我們的攔截彈撐不住了。在聽直播啊，一路看着美軍轟炸新聞，以為美國火力無限的各位，這句話請你聽3遍。不是打不贏，是攔不起了。然後呢，7月25日啊，美軍開戰以來連續第13個晚上的空襲哦，第一次整個晚上沒有新攻擊。26號第2個晚上還是沒有，伊朗那邊也同步停止了對美國盟友的報復攻擊。CBS 報道啊，
阿曼斡旋的荷姆茲海峽重開談判有進展了。好，到這邊都算是正常的戰爭新聞，精彩在後面。半島電視台26號的即時新聞標題啊，我念給你聽：川普否認美國彈藥不足，發布了 AI 生成的攻擊圖片。也就是川普說我沒有，我沒有彈藥不足，但是我給你一張照片呢，是我用 AI 做的。你沒看錯，飛彈庫存的事情啊，被《紐約時報》捅出來之後呢，川普的反應是我公開否認，絕沒有這件事情。然後呢，我自己做了一張 AI 圖跟大家分享。你看這個是不是很好笑啊？那不管這個狀況，我也覺得很荒謬。那真的彈藥見底了，他就用 AI 生成的圖片捕獲。這個畫面本身哦，就是2026年美國國力最誠實的一張自拍。更妙的是，他自己人拆台啊！美國駐聯合國大使 Mike Waltz 26號接受訪問，一邊堅稱美軍說我們該有的都有，一邊承認，但是很多庫存已經耗盡了。A lot of stockpiles are depleted， 很多的庫存就真的用光了嘛？官方版的半承認哦，《紐約時報》的報道等於他替他蓋了一個章。在聽直播的各位啊，我們在前面是不是那一位會計師投稿給我們做的那一集直播裡面，我們說過，規律不會投票的，但是你投票推翻不了規律，規律一直在那邊悄悄寫他的死亡筆記本。政治意志可以在半夜2點半宣戰。川普2月28號就是半夜2點半在海湖莊園發影片宣布開打的，但攔截彈的生產線不會因為總統想打就能夠加速，飛彈是誤，不是修辭啊。今天這一集我們就沿着這條線把整個戰爭算一遍，它怎麼開始，川普翻來覆去翻了幾次，為什麼真正讓他踩剎車的是倉庫不是良心，這一本賬呢，美國國內誰在付？以色列為什麼從戰友變成包袱？最後，我們把鏡頭拉回台灣，當1200枚愛國者飛彈在中東一場戰爭燒光的時候，從全球的等彈順位表上被劃掉的是誰的名字呢？本章的結論一句話：7月24號深夜，真正發言的不是川普，是庫存吶。當一個帝國的戰爭決策由倉庫餘額決定的時候，它還是不是你認識的那個帝國呢？這是今晚我們每一個段落都要回答的問題，而且答案不好看。所以如果你是青鳥，建議你要麼去住院，要麼現在趕快關掉你的電腦，接下來你會撐不住的。來，我們要念一下今天的抖內哦。今日的抖內目標呢是不管有沒有過目標，我他媽明天都要做一集東野圭吾的書的這個紀念。你看我家隨便一弄就3本啊，這個偵探伽利略、惡意跟瀕死的凝視，哎呦，還有一本被我拿去了，忘了拿上來，夢幻花。你看我多喜歡東野圭吾。結果沒想到東野圭吾今天這個死訊公布，所以我明天就會做一集追思東野圭吾的小說跟內容的專題，好不好？這個謝謝 C909 的抖內，壞掉龍九說，請支持皮黑齒白黑人牙膏擔任阿魯巴老豬並按讚分享加群熱推購買商品，也請問老豬助打氣，謝謝。現在買不到黑人牙膏嘍。魔人查理說：“出場謝謝你，因為你的關係，現在幾乎都不看任何政論，只覺得大家一樣爛，上街又如何？改變了什麼？還不是每天哎呦，來等等。第一個，大家先不要怪我啊，我現在立場是呢，有些事情如果生氣或情緒波動沒有用的話。”我們就先強化自己，
我知道更多知識，我學到更多東西，我了解科學家是不是墮落了，我了解為什麼陳建仁講的話是瞎雞巴講，我了解台灣現在愛國者飛彈射一枚少一枚。當我都了解的時候，很多事情呢就不會這麼的不可接受了。所以，哎呦，我現在又發現我的臉書現在才記起來開。但幸好我只有講完第0章而已，所以我們前面講的是美伊戰爭。來，但是摩人查理啊，你不看政論，但是你要看我們的直播的原因是，你可以吸收到知識。政論吸收了很多情緒，情緒對你的身心沒有幫助，但我們希望各位能夠吸收到更多的知識，這個才是一個方向，好嗎？那所以我也沒叫你不去看政論，如果你更需要情緒價值的話，那你去看政論啊，我沒有意見啊。然後出空物說加班中掛聽，我也喜歡東野圭吾，真的是可惜了。哎，也就是我們的湯川學呢，看不到自己的案件被公布的那一刻了，因為他最後一本遺作就是湯川學的作品《神探伽利略》系列的作品。Sylvia Chung 2175說支持朱大任性直播，哎，我超認真的，我每天都在直播，哎，好不好？來，我們講完了第0章啊，那一場開會我們要講第1章，斬首與海峽。各位，這裡是一個快速回顧，好不好？我知道有些同學沒有一直在看我們直播，也沒有一直在關心美國跟伊朗的戰爭哦，所以我們今天先回去一下，讓大家討論。我們把大家的課補齊。呆包520說，台灣這次這麼多人上街，居然什麼效果也沒有。身為一個大陸人，我也是很震驚的。我有千言萬語想要講，但我現在不講，就這樣，因為我早就知道。那你也不要覺得太興奮，興奮1天就好了，後面就沒有了。RWD， 你不知道東野圭吾過世哦，7月23號過世，7月27號好像是講談社還是角川公布消息。我看他書超過可能快要有50本了，他生涯出106本了。好，不管，明天就是會做一集追思。那災包的想法我早就知道了，但是我也不方便打擊大家的熱情跟意志。至於原因呢，我現在沒有要講，我要講美伊戰爭。來，為什麼？因為你了解美伊戰爭，你就知道真正影響台灣的是美伊戰爭，是美國跟中國之間的關係。來，有些同學可能是最近才開始關注這場戰爭的，我們花1章把課補齊，因為後面每一筆賬都是從這裡開始算的。2026年2月28號凌晨，美國跟以色列聯手對伊朗發布突襲的空襲，這不是一般的空襲，第一波就斬首。伊朗最高領袖哈米尼阿里哈梅尼當場斃命，一起被炸死的還有多名高官。川普人在海湖莊園凌晨2點半發出 social 的影片，直接對伊朗人民喊話：掌握你們自己的命運啊！在聽直播的各位，你想象一下這個劇本的預期走向：最高領袖死了，政權應該崩潰，人民應該上街了吧？耶！太好，結果嘞，沒有。結果伊朗政权沒有垮，哈米尼的兒子穆吉塔巴接任新任最高領袖，第一件事情就宣布荷姆茲海峽關閉。3月2號，革命衛隊正式宣布封鎖海峽，全球1/5的石油運輸從那一天起卡住，到今天7月27號148天，那條海峽實質上還是關着的。我講白一點，美國殺了一個79歲的老人，換來的是一個更年輕、更需要證明自己強硬的接班人，加上一條關閉的海峽，斬首成功，戰爭失敗。這個矛盾，我們後面第8章會專門算總賬。這裡先跟你提，之後再說。來，
然後戰爭就進入我們熟悉的中東模式了。美軍3月19日開始打荷姆茲周邊的空中戰役，伊朗用彈道飛彈跟無人機打美軍在約旦、科威特、巴林、阿聯的基地。以色列那邊呢，納坦雅胡3月12日發表開戰後的首次演說，說以色列比以往任何時候都要強大，說殺掉了伊朗的頂尖核科學家，重創革命衛隊，聽起來很威。但同一周Bloomberg 的標題是什麼？美伊對伊朗的終局目標正在分歧。開戰第13天，裂痕就見報了。這條線我們第7章再談。停火期間還有一個細節，各位要記住，因為它解釋了後面為什麼打起來。4月停火之後，伊朗對海峽搞收費站模式，想過可以一艘船要給100萬美金過路費，而且要事先核准。美國反手在4月13號對伊朗港口也搞海上封鎖，你收我過路費，我封你出海口。6月14日，兩邊在伊斯蘭堡簽了備忘錄，說好60天內正式終戰。結果7月呢，伊朗打了3艘繞開核准航線的商船，戰爭重啟，然後就是13個晚上的連續空襲，然後就是我們最前面講的深夜海咖。這一章的簡單戰略結論是，這場戰爭從第一天起就有一個結構性死結。美國的目標是重開海峽，伊朗的籌碼是海峽關閉，你要的東西就是他唯一一張牌，他不可能免費給你嘛。而你炸得越兇，那張牌對他來講越值錢。148天炸掉的是彈藥，炸不掉的是地理。就跟我們昨天晚上講特洛伊戰爭的起因到底是海峽還是海倫，看起來是海峽哦。伊朗坐在海峽上面這件事沒有任何一顆飛彈可以改變，你用氫彈你都炸不掉這個海峽的地形。所以接下來就妙了，看到沒有？我們這一張圖呢，做了很多美國大統領川普反反复复跑來跑去，反反复复跑來跑去的圖。如果今天川普在台灣，我可能現在已經被警察約談了，但是沒有關係，殺了一個我，還有千千萬萬個。那魔人恰利說，反正台灣政治等級跟娛樂新聞一樣。政治人物都小丑化，從疫情跟直播到現在，已經根深蒂固，只相信有邏輯的東西，還有科學，還有科學。我們相信科學，我們相信幾率，我們相信邏輯。這世界上就跟湯川學一樣啊，沒有東西可以騙過物理，好不好？來，看到沒有？我們身後的川普。就是這樣反反复复，反反复复，反反复复，轉了12次彎。這一次的美伊戰爭簡直就是川普一個人的戰爭。我們把這148天攤開來啊，專門看一件事情：川普到底反反复复翻了幾次？嗨呀，各位，這個圖實在擠不下所有的東西，所以我們還是播給各位看。時間軸在畫面上呢，就這麼一格一格的跳出來了，你就慢慢看啊。第一彎，3月22號，川普給伊朗48小時最後通牒，重開海峽，不然從你們最大的發電廠開始炸48小時，很狠，對不對？第二彎，3月23號，隔天宣布延長5天。第三彎，3月26號再延10天，期限改到4月6號。在聽直播有在帶小孩的各位，這個節奏你熟不熟？我數到3，1、2、2.5、2.75，最後通牒最怕的就是通牒完沒有然後，因為第二次通牒開始，對手聽到的不是威脅，是節拍器。第四彎，4月7號到8號停火。第五彎，伊斯蘭堡談判破裂，4月13日改成海上封鎖。第六彎，6月14日簽 MOU，
說好60天終戰，全世界鬆一口氣。第7彎7月中 ，MOU 實質撕毀，戰爭重啟。第8彎連續13夜空襲，一路升級。第9彎7月23日放話史上最大攻擊。第10彎7月24號深夜喊卡。第11彎嘴上說軍隊 lock it and load， 隨時能打。第12彎連續2夜真的沒打，給阿曼談判一些空間。來，小楊經理，我告訴你，倒戈有沒有改變你對政局的看法？這個就跟你以為蔣萬安會選總統，跟韓國瑜會出來選總統，跟當年韓國瑜出來選總統，跟侯友宜出來選總統是一樣，這都是一些無知的結論。如果你真心相信什麼倒戈會改變政治，我告訴你不可能。我現在跟你講，我懶得多做解釋，因為你又沒有抖內，他媽就在那邊留這個東西。我個人覺得現在講倒戈很蠢，沒有人可以改變我的想法，因為他就是蠢。為什麼蠢呢？我也懶得解釋。今天現在為什麼要討論人為什麼那麼蠢呢？那他家的事，好不好？來。我們這樣講，12次川普轉彎，148天，平均12天轉一次。現在主流媒體的標準解讀是什麼？川普反覆無常，不可預測，瘋子理論，說他故意讓對手猜不透。台灣有一批人特別愛這個說法，我大川普天下無敵，因為戰略性瘋狂聽起來比沒有計劃體面多了，好不好？萬事通事務所給你另一個讀法，你把12個彎重新看一遍，每一次轉彎的方向，注意看，威脅升級的時候是他一個人在講話，實際收手的時候呢，是誰在講話？3月的延期是波斯灣的盟友在求情，4月的停火是油價在講話。7月24號的喊卡是凱恩上將拿着庫存清單講說，你再打沒有攔截彈了啦。所以川普不是戰略瘋狂，川普遵守物理，他每一次踩油門就是嗨 Let's rock and roll， 但每一次踩剎車都是被迫的。政治意志想去的地方，跟彈藥、油價、選票允許他去的地方，中間插了12個彎，反覆無常是表象，被現實一次一次修正才是本質。一個真正不可預測的人，你預測不了他，但川普你可以預測，你只要知道他的庫存、他的油價、他的民調，你就知道他下一個彎往哪轉。這對北京是好消息還是壞消息？在聽直播的各位可以自己想，我們結論的時候會再討論。這一章的戰略結論很簡單 ，Taco 呢不是笑話 ，Trump always chicken out 不是笑話，是操作手冊。真正該怕的不是川普會不會轉彎，而是全世界呢，包括了伊朗，包括了北京，都已經拿到了這手冊。就台灣拿到手冊，但台灣不敢相信。當你的威脅平均每12天就會貶值一次，你手上剩下的就只有真的動手，而真的動手要用倉庫付錢吶。下一章我們開倉賑濟，來人吶！看到這一章沒有？川普看着自己的庫存，覺得靠。哎呦，幹嘛受不了啊！來，這個現在還沒有抖內，我們就繼續往下講。好，順帶一提，誒，看我今天沒有置頂我的 link 嗎？好了，桃園網劇報名跟酷泰科的超強行動，超強店員都在這個
在這個年紀。所以来这一張背景圖有2張啦，你看一下。我今天最近換成 Opus 5的时候，发现它很囉嗦。来，你看，這是我現在的背景圖，是一個瘋掉的愛國者倉庫。前面的背景圖呢，是川普看着庫存，各種各樣覺得不爽。我有時候真的覺得，我不做政治直播是不是真的那麼的對？因為我看到好多人在瞎雞巴講，但我想說，幸好我跟他沒關係，不然我還要出面駁斥。Kevin Taylor 說：“朱大，聽說台灣買了美國庫存大豆，換取美國降低台灣關稅，真的假的？50%以上是假的。為什麼？因為美國光新鮮大豆賣不完，他還賣你庫存大豆。2025年的時候，中方對美國大豆的訂單是0哦，所以他才不要賣庫存給你，他把現在先有的東西先賣給你，才比較快。而且台灣賣的東西太少了。”所以我們現在置頂有桃園網聚8月2號下午的報名的名單，還有庫泰科的行動電源都在這裡。目前這個去參加的人不是很多，不到20個，但我還是很開心吶，可以跟20個人聊聊天，這個討論一下八卦，是很開心的事情，好吧？國際政治才是終極政治啊！那個 Zimmerlin。最近好像又常出現了，國際政治為什麼才是終極政治？你以為台灣的政治算個屁？我告訴你，台灣政治什麼都不是，是中美之間影響了台灣政治怎麼走。我之前這樣講，那個羅維仁有沒有台積電的資深研發副總去美國，基本上就是一種技術性的政治庇護。台灣還要起訴他嘞，幹你有種叫對方引渡他，有種派你的刑事警察局去美國抓這個人呢？看你敢不敢？看你抓了之後，美方會不會動手叫你當庭釋放？所以我們這樣講，現在我們要打開倉庫嘍。數字先上。《紐約時報》4月底就報過，根據國防部內部估算跟國會官員說法，這場戰爭五角大廈已經打掉超過1200枚愛國者攔截彈，一枚多少錢？超過400萬美金。你乘下光愛國者這一個品項，48億美金起跳，這還是4月的數字哦。軍方官員自己說之後持續惡化。我估計一下，可能到1400到1500枚飛彈了。來，在聽直播，而且自己在科技業、在倉儲業待過的各位啊，你們公司倉庫如果3個月燒掉全年的安全庫存，採購會不會被叫進去罵？會嘛？但採購就加訂單啊，愛國者不行啊，愛國者不行啊。Violet 說：“真的有直播以外的八卦可以聽嗎？”當然有啊！你不知道我們那個網劇的後半場都是關掉直播之後才開始瞎雞巴講，不然幹嘛？媽，有的東西不能公開講，好不好？我知道很多東西不能公開講，我現在也不走那個領域了，所以就好有啦。那個上次有參加的人都知道就有啦。但你不來你就不知道啊！我沒有要特別拉人，我覺得10幾個人已經夠了。那但是就是有一些奇怪八卦嘛，可以告訴各位啊。來，你看愛國者為什麼不能加？因為愛國者攔截飛彈 interceptor 年產能過去幾年狂擴張，結果1年也就是幾百枚。5個月打掉1200枚以上，等於把好幾年的產量預支掉了。這不是錢的問題，錢在國會炒一炒還是會給，這是時間的問題。生產線沒有辦法催單啊，規律不投票，但他會記賬嘛。
你說我投票，我要加速生產，產不出來啊，缺稀土，缺人，缺材料，然後戰場給了一個最血腥的注腳：7月17號，伊朗大規模攻擊，一枚彈道飛彈突破了美軍防空網，打進約旦的 Muwafaq Salti 空軍基地，3名美軍死亡。25歲的 Fehan 中尉是夏威夷人，18號傷重不治。我跟你講，最簡單的，為什麼防空網會破？不是雷達壞了，是攔截彈的數學。你的庫存越少，每一波攻擊你越要精打細算哪些飛彈值得攔。漏接率就是因為你太小氣了，你的漏接率就會上升。伊朗打的是消耗戰，他不需要每一枚都命中，他只需要逼你每一枚都攔，然後你就挫賽了。因為你彈就是不夠嘛，你一枚400万，他一枚幾萬到幾十萬美金，他用便宜的矛放血你昂貴的盾。所以凱恩上将那句警告，你現在聽懂了吧？对不对？你再打大規模作戰，會嚴重消耗中央司令部可動用的攔截彈，而且中央司令部的攔截彈不是只有中央司令部在用，是全世界都在用，是全球調度的彈。陳艾倫說：“一切的恐懼源自火力不足。”幹，你要不要買我的 T 恤啊？還是你要拿貨幣來換？來，這個問題就是中東只要多用一枚，別的戰區就少一枚。哪些戰區呢？歐洲還有印太。在聽直播的各位啊，先把這句話記下來。第9章我們會回來跟你清點。伊朗每逼美軍發動一枚愛國者，全球順位表上就有一個名字被往後推。哎，這個名字 T 開頭啊，發泰的音啊。還有一個當局話術啊，我們已經熟了，對不對？照事務所本台的公式反向解讀，川普否認彈藥不足，沃茨說美軍該有的都有。各位，只要當局特地出來說我們彈藥充足，不用擔心，你就一定要擔心，因為彈藥真的充足的軍隊根本不會有記者問這個問題啦。本章的戰略結論是什麼？7月24號的喊卡是美國建國250年來罕見的停戰理由，不是打輸了，不是民意反了，不是盟友拉住了，是倉庫先投降了，我的倉儲不夠了。因為倉庫投降這件事情是結構性的，它不會因為停火而痊癒，只會因為停火而慢慢回血，回血的速度是以年計算的。記住這個時間單位啊，講到台灣那一章我們要用，好不好？所以現在的狀況對台灣很糟，對美國很糟，對大家都糟。那你要怎麼辦呢？我不知道你要怎麼辦呢？我不知道怎麼辦呢？回勸說訂蜂蜜就會 T 恤幫你包，你等等，他媽那是我熱賣的 T 恤，我用這個東西幫你包，是不是腦袋燒壞？沒有辦法，我跟你講，好無聊，說借飛彈，對不對？那你把飛彈借回來之後，人家以後就不跟你買了，因為他知道你借的絕對不還吶。各位，我們前幾天在講過。有借有還，再借不難。你現在跟人家借了，豬也知道你不會還啊。那你要怎麼辦？你看，這就是我們特別分析的愛國者攔截彈 Interceptor。
哎呦，拜託媽，八炯又在那邊講三峽要崩潰，他媽我們早多久就已經講過，你不要再做夢了。三峽要崩潰，不如說你八炯是布萊德彼得比較快。所以啊，1200門是4月的統計了，現在是幾月了？你自己再算算看吧。來，更慘的就是，記不記得我們之前曾經做過川普的黃金瓊？各位，你現在在我的 YouTube 上面看不到這一集呀？為什麼？因為我當時 gay 搞假會，我做了紅眼機甲兵的動畫，結果整集被拉掉了，所以這一集呢，現在形同不存在。我也許之後發一篇文章，讓各位懷念一下黃金瓊這一集，好不好？那我們這一章要討論的東西呢，剛好就是它的期中考。美國呢表現怎麼樣？考砸啦，考砸啦。那秦明說，俄烏本來就把這些防禦武器拉到極限了，再加個伊朗，那就沒了嘛，那就沒了啊。哦，秦明說，為什麼我這裡抖內蘋果跟我收1倍啊？因為不一定是1倍啦，但是蘋果要加收30%以上，所以我建議秦明你要抖呢，還是透過微信或支付寶。蘋果本身就是一個很賊的狀況。所以啊，不要透過蘋果抖內啦。愛國者的飛彈太精密了，所以產量快不了，而且它產線機密也不願意開放，就這麼簡單啦。那日本的網絡右派就跟八炯一樣啊，但八炯日文也不行，英文也不行，所以他也沒辦法去日本嗆。好，沒辦法。來，現在我們要講，川普的 Golden Dome 是金色穹頂飛彈防禦計劃。國會預算辦公室呢，估計全案上看1.2兆美元。我們當時的判斷了，1-2個月之前就已經說了，兆級的盾對上幾百塊美金的矛，這是一道會把帝國財政拖垮的算術題。當時網友還說：“幹我大亞美利加帝國所向無敵。”我們唱衰，來5個月，伊朗就把這一套題目搬進現實考場。伊朗的消耗戰組合拳是什麼？我用超便宜的自殺無人機，一架幾千到幾萬美金，加上戰術彈道飛彈，一枚幾十萬到100萬美金。美軍的回應呢？愛國者任何一個來，我都用愛國者攔，一枚400萬美金起跳。這是什麼交換比？就算你每一枚都攔到，你都在輸錢吶。攔10枚賺的是安全，燒掉的是4000萬，而且對面的生產線在伊朗自己家裡，你的生產線呢要排隊排到後年。在聽直播，在玩即時戰略的各位，我跟你講啊，各位，你要先注意到，媽，這個 AI 是自己舉這個例子，不是我叫他舉的。他說跟你舉個例子，星海爭霸，你1秒就懂。對面出的是狗海，你出的是神兵，神兵打狗，一個打一個贏，一個打2個也贏，一個打3個也贏，但是狗便宜，神兵貴啊。他就用經濟換你的操作，拖到後期，你家的礦先採完，伊朗打的就是這場遊戲，而且他知道自己打的是這場遊戲，所以你逃都逃不掉。謝謝 L 小戴抖內這個
閃爍星星。好，來这个，但是我們看到老朋友來就開心了啦，你不一定要抖內吧？別這麼說 ，L 小戴現在創業，然後他的大病初癒，希望他一切平安。對方就是用經濟換你的操作啦，這個蟲族跟神族打就是用經濟換精英啦，拖到後期你家的礦先採完，伊朗打的就是這種遊戲，而且他知道自己打的是這個遊戲啊，對嘛 ？S881說當然是用狗拆塔呀，用狗拆礦，用狗拆塔。所以嘛，更難堪的是攔截率的老底啊！黃金瓊我們講過這一個內容 ，GMD 的陸基中段攔截系統歷年測試21次，只中了9次，這還是考古題事先劃重點的測試環境呢。實戰環境呢？對面混射無人機加彈道飛彈加誘餌，你的攔截彈要在幾十秒內做完偵測、分配、發射。7月17日約旦那一枚突防，就是這套數學在實戰裡面的解啊，解不開、擋不住，就已經沒錢、沒有飛彈，你還要發射2顆以上。那個誰，於北辰。還跟你講3顆攔1顆，你還沒有飛彈了啦，沒有錢了啦，1顆攔1顆都虧了，還媽3顆愛國者攔1顆飛彈，不搞錯。誰有小戴說來新加坡做個直播吧，應該會很有趣，也能吸引不少觀眾。好啊，沒問題，我來看看能怎麼做。哎，但是 L 小戴你答應說要寫信給我啦。趕快寫過來，趕快寫過來！我的 email 網絡上 Google 朱學恆，然後 Gmail 就可以找到。趕寫信過來啊！我跟你約啊，到時候去吃你的喝你的，然後我自己出住了錢。秦明說做什麼生意串聯一下？哎，我其實不知道哎，我從來沒有問過 L 小戴做什麼，我改天去問問看。好像跟高科技有關的，不是軟體業還是什麼啊？等等，我們不要講人家的隱私。來，我們拉回來。所以你現在回頭看 Golden Dome 的1.2兆，問題已經不是太貴了，問題是連現役的、成熟的、便宜的多的愛國者體系哦，它庫存都撐不過5個月的區域戰爭。你拿什麼相信一個更大、更貴、更複雜的穹頂撐得起一場大國戰爭？一場都撐不到。盾的神話是在沒有人真的往上面砸毛的時候最好看啊，有人砸了就不好看了啊。本章的戰略結論是什麼？防空的本質是經濟學，不是工程學。工程學決定你攔不攔得到。經濟學決定你攔不攔得起，美國這5個月證明的是後者，攔得到攔不起，而全世界看懂這件事情的軍事強權不止伊朗一個哦，西太平洋有一個火箭軍的庫存量是伊朗的很多倍啊，東方大國你知不知道？這句話我先放着，第9章接。那個 Run 我們的澳洲網友說 Lucifer 不用，對，我還是用 Lucifer 啊，但是我現在是在 Gmail 啊，因為我原來那個Fantasy@fantasy.tw 現在沒有人固定看的。那個我記得有個觀眾是8大行業的業者，好久不見，他現在去做機頭啦，他一直都在啊，只是他前一陣子着迷於練習，後來着迷於那個國昌老師，然後就去忙了，好不好？你問什麼新加坡更紅更被重用？我若要去，是因為 L 小戴在本台最潦倒的時候，固定擔任我們不知道是什麼的會員，我已經忘了。他很挺，然後以前常常
大筆的抖內，那結果他後來因為貓過世的關係，就竟然記憶喪失。你看這個真心覺得他運氣不太好。那所以現在好不容易恢復啦，他有一陣子失憶，連自己家在哪裡都忘記了。這個 GSY 忘說怎麼用微信抖內呢？這個 NCU11說學長加油。好，既然有網友問說怎麼用微信抖內，我現在就把狗皮膏藥貼出來，先給你看一下。你看了就照這個抖內就好了。GSY 忘，然後微信抖內的時候我會在最後念，好不好？然後叮叮叮說美國用賓士車價格的飛彈去攔 Toyota 車價格的飛彈，不對。你用法拉利價格的飛彈去攔一台腳踏車，而且人家丟來幾十台、幾百台腳踏車的時候，你沒有那麼多飛彈，好不好？搞錯了。所以，FB 有開嗎？有，我剛一開始不記得，但是有開了。這個，各位，我還是真的很感謝 L 小戴當時的支持。所以，如果各位也跟 L 小戴認識或者有跟他一起聽過我們直播的話，麻煩大家一起按個1啊，幫他祝福一下，好吧？集個氣。來，好啦，那這個如果要用微信或是支付寶抖內，這個都有了，我先把它拉掉，我不要一直掛着這個東西，看起來不好看。若愚說朱大你是油管一股清流，清流有個屁用，媽的，看的人少啊。來，謝謝 L 小戴加油！你看 L 小戴還上來留愛心，我真的，我們多幫他集氣，他記憶恢復就可以做生意做得更好，好吧？來，我們先進第5章。打仗的錢從哪裡來呢？從你家的加油站來啊！各位，你看一看這一張圖，我們做的是什麼？有一個美國大叔在加油站看着上面的加油的油的價錢，無鉛汽油每加侖4.09美金。川普現在真正的戰場在這裡啊！L 小戴說：“謝謝大家。”第一張賬單是油價，7月23號，北海布倫特原油，就我們之前一直講的，北海布倫特原油5月以來首次又突破了100美金吶！本來以為往下走了，結果忽然之間突破100美金吶！美國大叔看着油價4.09，這就是民調的曲線。為什麼是民調曲線？因為很簡單吶，川普選前承諾的汽油價格是多少？2美金以下，2美金以下，你能想象嗎？川普承諾我要2美金吶。他2月的國情咨文還在講，很快就低於2.3美金了。現在呢，媽到4.09，每加侖4.09美金，漲快1倍哎！承諾跟現實之間差了快1倍，而每一個美國人每周都要去加油站對賬1次以上。通膨你可以怪拜登啊，油價破100你要怪誰？戰爭是你自己開打的，怪我嘍。然後第2張的賬單是戰爭費用，國防部長 Pete Hegseth 上參議院作證，他親口說這個數字呢，這場戰爭已經燒掉了375億美金，而且他來是要再追加670億美金的，375加670億是1000億美金出頭，5個月就花掉這麼多哎！對照一下，美軍陣亡18個人，平均1條人命背後是20億美金的軍費。
這種算法很冷血。對啊，戰爭本來就是這樣算。第3張賬單是國會眾議院表決什麼？表決了戰爭權利決議案，要求終止美國對伊朗的敵對行動。214比208過了哦，這是第2次了，而且還有4個共和黨議員倒戈。參議院呢47比49，差2票。期中選舉之後恐怕就不是這樣子啊，沒有過。在聽直播的各位啊，這不是民主黨的法案過了，這是川普呢自己的黨在漏水了。好，我還是要講一下，因為太多人一直提這件事情。Isaac 說我昨天看到川普拿出2028的帽子戴頭上，說要再選下一任。2件事情，第一個，本台其實討論過這件事情，不是不可能，難度很高。第二個，川普戴那個帽子的背景是美國白宮記者聯誼會的晚宴。第1次的時候因為開槍取消，第2次的時候縮小規模舉辦。照傳統，美國總統在那個活動裡面要說脫口秀表自己，所以他的那個動作呢，至少我們現在可以詮釋為什麼沒有全美國的媒體大驚失色，為什麼只有亞洲這些地方覺得哇好嚴重，是因為你不懂那件事情。傳統上美國總統都會在那邊搞笑，他可以罵人，他可以百無禁忌，所以川普拿這個東西呢，我們不敢說他100%沒有這個想法，但是在那一天的活動裡面，他拿出2028他要競選總統的概念，一般的記者會把它當作開玩笑，所以簡單說就這樣。好，各位就知道了，沒關係，你聽我直播會比聽別人直播多學到一些東西，但是沒關係，沒有說你錯，是因為沒有像我一樣那麼無聊阿薩布魯的人，每年都會去看那個脫口秀，你大概就不會知道，所以這是不同的文化，不同的文化。班農的確說他一定會想出辦法來，這個我們直播時候講過。但是為什麼川普這麼大剌剌的講，美國媒體卻沒有反應？因為那天是開玩笑的一天，百無禁忌啊。對，一級嘴炮技術是說以前奧巴馬有做過一場叫憤怒翻譯員，就奧巴馬在那邊講得很漂亮，然後旁邊有那個光頭的黑人喜劇演員，說他內心都在罵髒話。來。第4張賬單是基本盤 ，Politico 的民調認為這場戰爭值得付出經濟代價的 MAGA 選民，比5月掉了13個百分點。CBS 最新的民調是，多數美國人認為這場衝突比川普預期的更困難。而川普的回應是什麼？他說美國人不反對戰爭，他們只是反對高油價。各位，這句話他以為是在辯護，其實像是自白。因為在美國政治裡面，這2件事是同一件事情。反對高油價就是反對戰爭，這就是民主國家打仗的預算約束。孤立主義不是川普發明的，是加油站發明的。所以，期中選舉11月3號。倒數98天，眾議院全改選，參議院1/3改選。歷史規律是執政黨其中必失血，疊加變數是油價4.09美金每加侖。川普嘴上說我一點都不擔心。好了，當局話術反向解讀公式第2次使用。當一個政治人物特地告訴你他一點都不擔心的時候，他每天晚上都在看內參民調啊。本章的戰略結論是什麼？第2章我們說川普每次踩剎車都是被逼的，現在你看到剎車皮是什麼？每加侖4.09美金的油價，掉13個百分點的基本盤，差2票就通過了參議院。98天後的期中選舉，伊朗的戰略從頭到尾只有一句話：我不用打贏美軍，我只要撐到美國選民受不了。
148天下來，這個戰略正在贏。所以各位，你看这個數字就知道啊，媽的，人家競選承諾2塊錢呢，結果到7月的時候，媽到4.09了，這還得了？這還得了？我跟你講，你也不要再想奪島，任何一個地面作戰，都會造成額外的傷亡。美國總統死也不幹，大概已經有多少年沒有開戰就用地面作戰了。所以各位，你聽我的直播就知道，現在是 stalemate， 雙方卡死了。Thomas Yao 說，近代的推理小說家東野圭吾過世了，真的值得做追思特輯。有只要達標我就做啊！現在有9個斗內，還差6個斗內。ID 寶咖咖說，好久沒跟上直播，先抖一個，祝福朱大吉仲裁一切平安健康。你也是啊，宝咖咖前一陣子身體還好吧？所以來，你看我後面的数字就知道，川普說你們只是反對高油價，那廢話嗎？誰不反對高油價啊？那所以你看，美國現在面對期中選舉的都是數字啊，共和黨自己人也倒戈，戰爭要燒到1000億美金吶，沒有辦法呀。來，好，我跟你講，這一章很有趣，這一章大概沒有多少媒體會從這個角度切入，那我們切入了，你聽到賺到，好不好？這個事情，這個就知道了，因為這個是從盟友的角度來切，盟友什麼事呢？謝謝 TXY 抖內，剛問的人也不是他呀。OWTS 說追抖一個，好，現在已經10個了，還剩5個抖內就好。來，我們現在把鏡頭轉到波斯灣南岸，這一章要講的是一種很少被報道，但會決定戰爭走向的東西——盟友的心理狀態。先看物理狀態，過去2周，伊朗的報復飛彈跟無人機打的是誰？不是美國本土哦，打不到，打的是美軍駐在約旦、科威特、巴林、阿聯的基地。換句話說，我們有那個 Bruce Wang 那個網友啊，他好像家住在阿布達比，希望他一切平安吶。我記得前一天看到巴林還是阿聯酋那個 AWS， 就是 Amazon 的那機房還被炸了。來，這什麼意思呢？美軍的基地被打，但實際上美國跟伊朗打仗挨炸的是房東。約旦一天攔了13個目標。科威特的電信塔被打中，防空警報呢變成波斯灣列國的晨間鬧鐘啊！那你看看背景圖這一張呢，3個波斯灣各國的軍官呢站在掩體門口，抬頭看攔截彈的彈道在夜空交叉，那個抬頭的角度就是這一章的主題啊！在聽直播的各位，你設身處地想。你是波灣國家，你家裡住着美軍基地，平常呢？平常是什麼？平常是當做你家的看門狗，好像很開心的樣子。但是平常這是保護傘，開戰之後這是靶紙啊！現在你又聽說了什麼？美軍的攔截彈庫存要見底啦！保護傘的傘骨跟傘皮快沒有了，你會怎麼辦？紐約時報那篇報道裡面有一句寫得很含蓄的話，川普幕僚擔心戰事擴大可能使容易遭到伊朗攻擊的波灣盟友跟美國疏遠。換句話說，原來借你地方駐紮基地，結果你他媽的不能幫我擋攻擊，房東在考慮要不要請房客搬家呀？但這裡有個精彩的插曲哦，《華爾街日報》的獨家報道。那我們要特別強調，因為這是主流媒體一流的
媒體，所以獨家我們會用。那我們照規矩標明 ，Thomas Yao 東野圭吾、宮澤賢治，看你用這2個人的來做日本語的練習哦。夏目漱石是做日本語的鍛鍊。哎，我跟你講，東野圭吾是工程師哦，他是理工科的，他是理工男吶。來，等等，我繼續講。7月初啊，巴林跟科威特曾經秘密參與對伊朗的空襲，秘密哦。為什麼秘密？因為他們兩頭怕，不打怕美國保護傘收走，打了被知道怕伊朗飛彈來點名，這就是小國夾在大國戰爭裡面的標準姿勢。出手要偷出，挨打要公開喊痛。在聽直播啊，覺得這個處境有點眼熟的各位，我們第9章會好好的跟大家解釋。Sniffer88說，朱大最近的直播好聽，但都來不及聽，內容太多了。那你先按讚嘛，按讚之後存下來，你早上通勤的時候、跑步做運動的時候來聽，好不好？這個東西總有時間的吧？因為我自己也是跑步通勤的時候會來聽這些東西呀。RWD 說東野圭吾加一綠界，好，謝謝。GSY 忘說麻煩再放一次那個 WeChat 巴扣，剛趕不及來，我把這一段講完，然後我就把它卸下來。哎，你有沒有覺得我剛剛講那些東西有點熟悉？最後面會講。然後第2戰線燒起來了，紅海。不是台灣那個紅海啊，是沙烏地阿拉伯旁邊那個紅海。伊朗支持的也門胡塞武裝對紅海沿岸的沙烏地目標發動攻擊啊！沙烏地反手空襲報復。背景圖那一張，等一下，我要叫出背景圖。背景圖那一張在紅海燒起來的油輪呢，不是荷姆茲，是紅海。也就是說，現在中東2條海運命脈，荷姆茲關閉，紅海挨打，全球航運的替代路線正在被替代，而台灣的中油才運了2艘油輪從紅海出來，你各位自己要想一想啊。柯和風說：“朱大晚上好，很喜歡東野圭吾啊，明天記得要來聽啊，明天記得要來聽，好不好？”JoJo說：“抖一個支持目標，明天要前往新加坡進修1年啦，不知道哪天会不會在新加坡遇到朱大直播，哈哈哈！祈願朱大已經重載都平安順利度過每一天，也希望你直播順利啊，不，也希望你進修順利，但是。”新加坡能不能街頭直播啊？我怕直接被警察抓走。來，我們把這一章的賬整個合起來聽。美國在中東的整套同盟體系建立在一個承諾上：我保護你。這5個月呢，這個承諾被3件事同時侵蝕，盟友的基地天天挨打，保護失效。L 小戴說能，好。那攔截彈的庫存見底，保護縮水。白宮隨時可能跟德黑蘭做成交易，保護對象隨時可以被交易掉。阿聯這些國家已經在幹嘛了？你最好建立一個 Plan B。半島電視台的分析寫得很直接。安全合作照做，但公開的熱絡收起來，因為他們得出的結論是，伊朗會一直在那邊，而美國不一定啊。我當然要照顧好國家在那邊不會跑掉的那個對手啦。所以我們這一章的戰略結論是，同盟的本質是一種信用商品，而信用商品最怕的是擠兌。波灣國家現在做的每一個避險動作，跟德黑蘭悄悄修好，跟北京簽長約，對華盛頓保持禮貌距離，都是在小額提款。
沒有人會大喊我不信美國了，他們只是默默把資產分散。等價交換是什麼？美國用5個月的轟炸換到談判桌，代價是整個波灣看清了保護傘的庫存量。謝謝魔人 Charlie 送了一個芒果冰。好，我們順帶在講啊，這個酷泰科的行動電源真的是好東西啊！最近都有網友直接在我這邊下定。那為什麼說好？這是25000毫安培那個版本，大概35000塊，不，3500塊左右。然後它的那個電力跟電壓每瓦时都是符合標準的，可以帶上飛機哦。你出國帶2顆就都沒有問題。那其他的當然就有比較小的狀況，沒有問題。謝謝謝明峰也送了這個芒果呀，他們是要說達標了，朱大明天要做追思特輯的，沒錯，我今天已經做前置作業，查過相關的資料。来，我們要進第7章了，各位。要老命了，看到沒有？這一章是活久見啊，活久見！我從來不知道我們有一天會看到美國跟以色列決裂啊！好，各位，還有我們的帶貨商品呢，雲漳牧場的台灣牛，然後這個進口的這個水果，不管是麝香葡萄、貓眼葡萄，或者是這個。不是乳油木果，酪梨等等等等都可以去買，是很好的產品，我們都用最貴的黑貓宅急便寄到你家，好嗎？來，這一章我們要講本次戰爭最詭異一條故事線，美國跟以色列啊，這聯手開戰的2個國家怎麼搞的？怎麼在5個月內從並肩斬首走到公開翻臉？這一章有第2支動畫，我先給各位看這個動畫。這個動畫很奇妙啊！方恩格當然支持川普啊，為什麼不支持川普？這一張動畫是什麼？2個倒數時鐘，一座寫那個 Tel Aviv 特拉維夫，或是翻台拉維夫10月27號，一座寫華盛頓11月3號，中間的裂痕呢一格一格裂開來，背景圖是川普跟納坦雅胡背對背講電話。身後2面國旗中間是一條裂縫。謝謝 Natasha 斗內的芒果刨冰。來，時間線快轉，2月28號開戰當夜，2人熱線並肩作戰，蜜月期。3月12號開戰第13天，彭博說美以終局目標分歧。4月停火，注意這個細節，停火談判。以色列沒有被邀請，以色列的反對黨領袖拉皮德氣到說出一句名言：納坦雅胡把我們變成一個透過電話接收指令的保護國 （Protectorate State）。這句話是罵自己總理的，但你仔細看，他精準描述的是美以關係的新現實。6月進入了私下訓誡期。6月1號，川普電話裡把納坦雅胡的貝魯特空襲計劃壓上來，還在Truth Social公開謝謝 Bibi， 就是納坦雅胡的昵稱，謝謝 Bibi 把布頓掉頭。6月8號更誇張，以色列戰機已經在跑道上準備對伊朗發動大規模的打擊了。川普一通電話，你再升級，我美國就不賠了。納坦雅胡當場取消行動，戰機熄火。以色列軍方高層一片混亂。想想看，一個主權國家的空襲被另一個國家的總統用一通電話按了取消鍵。我跟你講，你以前都要說那個方恩格怎麼樣怎麼樣，我告訴你。這樣子的分裂，方恩格才為難呢。
平常可能還好，但是這種分裂對他來講要老命啊！你到底要支持川普呢，還是要支持納坦雅胡？不好意思。然後本章的主角登場了，沒有出現在畫面上的主角不是川普，是副總統 J.D. Vance。3月27號Axios 報道 ，Vance 在通話裡批評納坦雅胡誇大伊朗政權更迭的可能性，開戰前把戰爭包裝成很好處理。而且 J.D. Vance 是誰？美國的副總統之外啊，他是美伊停火談判的主導者。6月18號，白宮記者會啊 ，Vance 直接在記者會裡面公開點名以色列的財政部長斯莫特里赫、國安部長班吉威爾都是以色列的極右派。這是川普政府高層史上第一次指名道姓罵以色列的部長，警告他們不要攻擊你們在全世界僅剩的唯一強大盟友，然後亮出那一句本集最重要的台詞：你們以色列2/3的防禦性武器是美國納稅人蓋的付的錢啊。在聽直播的各位啊，你把這句話跟第3章的空倉庫疊在一起看，庫存滿的時候，武器是我們付的是牢騷，反正沒關係，夠。庫存空的時候啊，它是執政紀律啊。J.D. Vance 啊，今年年方41歲啊，是 MAGA 最有可能的接班人。而他對盟友的說話不是道德語言呢，他對盟友毫不留情啊！他對盟友這樣講，是算賬的語言吶。這句話換掉主詞，可以套用在北約身上，可以套用在波斯灣身上，也可以套用你想到的距離美國很遠，距離中國很近的那個島上面哦，孤立主義，不恨盟友，他只是把盟友重新分類成成本。川普接着，你很多人會以為說，幹 J.D. Vance 自己瞎搞亂來，沒有，川普馬上跟上。6月那一通被報道出來的電話，他罵納坦雅胡忘恩負義，公開場合說他是 a very difficult guy， 非常難搞的家伙。6月19號，華盛頓郵報，美國情報體系正式警告白宮，納坦雅胡很可能採取行動破壞美伊和平協議。情報單位啊，各位，美國情報機構把盟友元首列為協議破壞風險，這在美以關係史上是什麼等級的事件？你自己想一想。7月22號，就在2天前，白宮發言人 Levin 站上講台，官方證實川普對以色列炸加薩教堂、炸大馬士革措手不及，2度打電話要納坦雅胡糾正，私底下罵了半年，官方公開記者會蓋章，這是第一次。為什麼是現在？為什麼是現在？來，我們再看那2座時鐘。以色列國會7月17號休會，大選是10月27號。納坦雅胡以看守狀態帶隊拼連任，身上還背着恢復開庭的貪腐官司。對手艾森科特民調追着打，他需要什麼？他需要戰爭繼續啊！戰時團結是他唯一的護身符，這叫什麼？聚集效應。停戰第1天，他就要被清算了。而川普的時鐘呢？看另外一邊，11月3號，他需要的恰恰相反，他要停戰，油價要下來，攔截彈不要再消耗了。同一場戰爭，一個人靠結束它要保住國會，另外一個人靠延續它躲開法庭，這不是感情破裂啊，是2條選舉週期曲線的幾何交叉，妙了吧？從來沒有過
以色列跟美國官方的利益差距這麼多？納坦雅胡的回應也很有戲啊。7月5號哦，納坦雅胡一國元首上了美國的 Fox 福斯新聞網反擊 Vance， 他發明了一個新詞叫 Woke Right 覺醒右派。他說讓他擔心的就你們這些覺醒右派啦，除了民主黨的反以勢力啊，還有右派內部的反以元素。恨以色列的人終究會恨美國。各位，當一個政治老狐狸開始幫對方陣營裡面的敵人取名字的時候，代表他確認了那不是雜音，是一個正在成型的派系。而 Vance 最近在全美最大的播客上面說什麼？Joe Rogan 是不是？好像是吧？他說有以色列關聯的操作者在操控美國輿論啊。現任副總統對年輕的共和黨基本盤發出了批評以色列不再是政治自殺的訊號了。也有小戴說的沒錯啊，如果戰爭停止，納坦雅胡就要坐牢了。來，這裡我們先做一個歷史補充，免得有人說我們誇大。論單一時刻的美以關係惡劣，1956年的蘇伊士危機更狠。70年前的艾森豪呢，用經濟制裁逼以色列把西奈吐出来，但那個是共識內的爭吵。這個韓文昵稱的網友送了布丁貓，但是我不會念你的名字。來，蘇伊士危機啊，那個是共識內的爭吵，吵完兩黨民主跟共和黨還是親以色列，下一代呢照樣親以色列。2026年不一樣的地方是斜率，史上第一次民主黨恨以色列入骨，親以色列的共和党自己的王儲 J.D. Vance 是批評者。左右2翼的支持同時在流失，所以精確的說法是1956年是關係更壞的一天，但趨勢還是好的。2026年是還沒有那麼壞的一天，但史上第一次反轉的趨勢啊，那一點沒有破紀錄，但是線破了。No Beer 今天也是蠻早起來，謝謝豬宅的分析與分享 ，PS 高興聽到 StarCraft 的比喻。那本章的戰略結論是什麼？相當無奈啊。最鐵的盟友這幾個字，這5個月被重新定價了。美國從以色列要的東西啊，2月28號那一列聯合斬首已經到手。之後，以色列的每一個動作對白宮都是純負債，耗攔截彈、推油價、嚇跑波灣、砸了阿曼的談判，盟友的使用週期3部曲：先當槓桿，再變包袱，最後變成障礙。區域和平的障礙是阿拉伯國家的領袖說給川普聽的話，而根據以色列時報，川普聽進去。好啦，謝謝各位，我們已經達成了目標，明天就會做一集那個東野圭吾的，你看是不是？我不是騙人，偵探伽利略惡意他消失了，惡意，還有瀕死的凝視都有。我這邊我家很多他的書啊。但也不要忘記，我們自己也有在賣書啦。這個今天置頂的還有簡商，這個是李碩寫的一本描述商代用人的屍首鮮血建立了國家王權的正當性，而這一本呢，是我們為什麼要讀書，為什麼要工作，都是好書，強烈建議各位去看。
來，接下來這一章比較沉重，因為我們要算的是人命跟屍體的賬。引說明天一定要聽啊，讚！這個就是一個書迷對一個作者的致敬。雖然明天流量就算不好，但也是該做的。哎，各位趕快記得按讚啊！本台最近的點閱率一直在下降，幹這個都已經不談國內政治了，還要下降，到底為什麼？難道躲得還不夠嗎？所以各位，你如果覺得今天的直播好，記得按讚、分享、開啟小鈴鐺，好不好？那來，我們這一章要把整個人命的代價分析給各位聽。2月28日呢，美國跟以色列完成了現代戰爭史上規格最高的斬首，一個政權的最高領袖在任內被外國軍隊炸死。用軍事行動的標準看，這是教科書級的成功。情報精準，執行乾淨，目標確認。那個金盞花很厲害啊，他看出來我每一次關鍵詞就是賬單。我其實也很想要有萬般帶不走，唯有業隨身。但是業這個東西呢，卡瑪這個東西呢 ，AI 不太理解，所以每次他寫一寫又會繞回賬單。我下次要不要改？那個 Luli 說被限流了嗎？我不知道，我只能說我盡量把直播的那個水準做高，那至於流量高不高，交給上帝。來，5個月過去了，我們把這場戰爭換到的東西跟付出的東西並排放。第一個換到什麼？哈米尼死了。付出的呢，我們一項一項念。伊朗政權沒有垮，接班的穆吉塔巴更年輕，更需要用強毅證明自己。謝謝 Jamel Wall 斗內的蛋糕。穆吉塔巴上任第一份對外文件就是給真主黨的效忠背書啊。荷姆茲海峽關了148天，今天還是關的。開戰的核心目標1秒鐘都沒有達成過。美軍有18名軍人陣亡，平均年齡20幾歲。那背景圖這一張啊，靈柩交接的影片呢，其實很傷心，是多佛空軍基地那種黃昏，5個月來重複了18次。375億美元花掉，670億美金還在路上，1200枚以上的愛國者都燒完了，油價破百，汽油每加侖4.09美金，波灣盟友離心，以色列反目，而伊朗衛生部的說法，伊方的單方數據，我們照規矩標明，21週的戰爭，美以攻擊在伊朗境內超過3500人死亡，光最近1個月就59死，666傷，死者裡面有婦女，有未成年人。戰爭裡面每一個數字底下都是一個家庭，這句話對18個陣亡美軍適用，對3500個死去的伊朗人也適用。所以這是一個無奈跟遺憾的地方。回到分析了，為什麼斬首會成功，戰爭會失敗？因為斬首理論有一個前提，而這一次是錯誤的。他媽哈米尼根本是鴿派，好嗎？對方的抵抗意志如果集中在一顆頭上，斬首就勝了戰爭。可是伊朗這種政權呢，權力是一張網，不是一根柱子，你炸掉柱子，網還在，而且你炸柱子這個動作本身，幫網完成了他自己做不到的事，動員。開戰前的伊朗，經濟爛，民怨深，政權合法性搖搖欲墜，
開戰後抵抗外侮變成全國唯一的共識。紐時那篇報道最後有一句話叫做川普核心圈幾乎沒人認為升高攻勢是明智之舉，因為那可能適得其反，讓伊朗內部更團結。打了5個月，白宮自己得出的結論跟開戰前所有中東專家的警告一字不差。盧里9312說，在線的聽眾都很有水準，沒錯，但我個人希望可以人數再多一點，有水準的人太少，救不了這個世界。所以這裡我們還有一個更冷酷的觀察，美國歷史上不是沒有算過這個賬。阿富汗20年2兆多美金，塔利班最後還是回來了，可是那一筆賬攤了20年，痛感被稀釋掉了。伊朗這筆賬不一樣，5個月賬單濃縮，痛感及時，每周去加油站就看一次通膨，所以美國社會這次的反應速度也是史無前例的快。開戰不到半年呢，眾議院就2度通過終戰決議，要不是參議院沒有通過，川普現在就下不了台啦。帝國不是學乖了，是這次的賬單記得太快。這一章我們做一個簡單的戰略定論。等價交換是本頻道的第3定律。今天它的表述是：斬首換不到勝利，只能換到一場你必須付全額的戰爭。哈米尼的命標價是375億美金加670億追加，18名美軍，1200枚愛國者，一條還是關着的海峽，跟一個更團結的敵人。這筆交易呢，你在2月28日凌晨2點半問任何一個歷史學家，他都會勸你不要簽、不要買、不要賣。但簽約的人不讀歷史，他看收視率。問題是收視率高，但是之後的狀況糟啊。其實那個 C Left 講的沒錯，伊朗這幾年其實撐不久了，你就讓它自然消逝、自然崩潰，你再去接管就好。你他媽偏偏要把一個行将就木的老人變成一個烈士。烈士就再也不會死了，烈士會變成精神領袖，烈士會變成 Jihad 的聖戰的火焰。所以啊，我們把鏡頭拉回台灣了，各位，你以為台灣現在很開心嗎？我告訴你，台灣很慘，好不好？為什麼慘？前面8章講的是中東，這一章講的全部都是台灣吶。第一堂課是能源吶。大西洋理事會的數據是2025年中東出口的原油78%經過荷姆茲海峽送到哪裡？中國、日本、韓國跟台灣。台灣的原油將近70%來自於中東，光沙烏地就占29%。台灣的天然氣100%進口，其中1/3走荷姆斯。海峽關閉之後發生什麼事情？4月6號，經濟部證實，台灣的中東原油改到紅海港口出貨，不足的用現貨市場補。現貨市場什麼行情 ？LNG 運費1天30萬美金，漲了650%。而現在第6章講過了，紅海也燒起來了，你的 A 計劃過不去 ，B 計劃在挨飛彈。在聽直播，冷氣開得很舒服，我也是。本來我都省不開的，但現在沒送我就開，怎麼樣？我沒有要嚇你，我只是要你把2件事連結在一起。你家的電跟一條8000公里外的海峽，中間是一條看得見的海運線。台灣自己選的能源結構，廢核之後，天然氣發電占全國近半了，等於把電網的命壓在海運暢通這個假設上。伊朗這5個月給全世界上的課就是，
海峽是可以關的，一關可以關148天，而且關海峽的那一方到目前為止是贏了哦，你打不掉他哦。現在來，我們做一個思想實驗，來做一個假設：公堂之上，用 AI 模擬賴校長的聲音有罪，是公訴罪。但是公堂之上，假設一下，荷姆茲海峽換成巴士海峽，總沒有罪了吧？我們把伊朗換成另外一個你很熟的國家，台灣。台灣的 LNG 安全存量法定天數是多少？這個數字我們頻道講過很多次了。夏天用電高峰的實際天數比法定的更難看。伊朗封海峽，全世界油氣漲價；台海封鎖，台灣不是漲價問題，是存量倒數問題。同一種武器對台灣的殺傷力是伊朗案例的10倍以上，而且一發飛彈都不需要。第二堂課順位表。第3章我們講那句話，現在收回來了。伊朗每逼美軍發射一枚愛國者，全球順位表上就有一個名字被往後推。攔截彈是全球調度的資產，烏克蘭在排隊，以色列在排隊，波灣基地在排隊，關島在排隊，日韓在排隊，台灣也在排隊。過去5個月，中東把這條隊伍前面的貨提走了1200枚以上，補產數率是以年計。你覺得補貨的時候誰站前面？有人會說，台灣自己有買愛國者，自己有庫存。對，台灣有 PAC-3， 但請你回去看看第4章的算術，攔截方跟攻擊方的成本比是10:1起跳，而台灣對面那個火箭軍的飛彈庫存量是伊朗的很多倍。伊朗用消耗美軍攔截彈這一招，5個月逼出了美國建國以來罕見的倉庫投降。這份完整的實戰報告，你覺得西太平洋那邊東方大國有沒有在抄筆記？他們根本不需要猜美軍的防空極限在哪裡，伊朗已經幫他們量好的，連數字都是公開的，1200枚，5個月見底。見底。第3堂課，盟友的定價。來，什麼意思？這5個月，台灣看到了3個級別的盟友待遇啊。波灣級，基地借你用，挨打自己吞，想跑不敢跑，也不能跑。以色列級，號稱最鐵，結果戰機在跑道上被一通電話叫停，副總統公開念賬單給你。台灣連戰機在跑道上被叫停的資格都還沒有，因為台灣的位置更接近另一個東西。Vance 那句賬本語言的下一個套用對象，下一個就我們啊。當美國的孤立主義呢，從情緒變成了報表的時候，每一個受保護者都會被重新標價，標價的公式已經寫在黑板上了。你消耗我多少庫存，你貢獻我多少選票。台灣在這兩欄的數字，各位自己填填看就知道。本章的戰略結論啊，伊朗戰爭對台灣不是遙遠的新聞，是一份預先公開的考古題，而且3題都直接命中。能源命脈經不起海峽關閉，攔截彈的順位輪不到你插隊，盟友信用要用庫存餘額折現，真相總是傷人。台灣過去5個月最該追的戰爭直播，不是為了看熱鬧，是為了看鏡子。看到了嗎？看到現在的狀況了嗎？來，這一章已經到了最後一章了，好不好？來，講到這裡啊，事情其實已經很清楚了。我們把今晚的所有的分析線收起來。
一場戰爭148天，12次轉彎，開場是史上規格最高的轉手，收場是史上罕見的理由，倉庫投降了。中間夾着一條關了148天的海峽，1200枚打掉的愛國者，375億加670億的賬單，每加侖4.09美金的油價，214比208的眾議院投票，掉13個百分點的基本盤，18口靈柩，跟一個從戰友變成包袱的以色列。真相總是傷人啊！今晚的真相是3層。第一層，給還相信美國火力無限的人，美國的極限不在火力，在庫存。這場戰爭證明了帝國最誠實的器官不是白宮，是倉庫。政治人物可以否認，可以發 AI 圖，但 Watts 都說了，很多庫存已經耗盡。當一個超級強權的戰爭決策由攔截彈的餘額決定的時候，安全承諾這4個字的匯率，全世界都在重新計算。第一個重算的是波斯灣，第二個是以色列，而排在隊伍後面的有一個名字你很熟。第二層，給還相信川普反覆是深謀遠慮的人，12個彎攤開來看，每一次踩油門是自由的，每一次踩剎車是被迫的。它不是不可預測，它是高度可預測。你只要拿到它的庫存表、油價表、民調表，你就能算出它的下一步。這對台灣來講是壞消息中的壞消息。因為西太平洋那邊的參謀拿的是同一套表，而且他們這5個月還免費拿到一份加值報告，美軍防空的實測極限，盟友體系的壓力測試，美國社會對戰爭的耐受天數，伊朗付學費，北京抄筆記。第3層，等價交換。今晚的總賬呢，美國要斬首可以，代價是一個更團結的伊朗；美國要威懾可以，代價是庫存見底，威懾變成貸款；以色列要拖美國下水可以，代價是最鐵盟友被重新定價。王儲級的政治人物會開始公開念你的賬單 ，MAGA 的未來在他身上，但他嗆你，你要怎麼辦？台灣要把能源壓在海運的，把防空壓在順位表，把安全壓在一句口頭承諾上也可以。代價是什麼？代價就是當那一天來的時候，你會發現你排隊排在一場已經打完的中東戰爭後面，而倉庫管理員看着清單對你說：“不好意思，上一位客人呢把貨提完了。”就跟今天早上我去買豆漿的時候，一腦子就想，我要吃燒餅油條，我要吃燒餅油條，我要吃燒餅油條。結果等我要去正要開口的時候，我說我要燒餅油條，他說：“哎呀，不好意思，賣完，那天才8點半呢，今天早上8點半呢。”而且他還跟我講，不好意思，前一個客人剛買走。老闆娘，你是不是不懂消費者心理？消費者心理並不會因為前一個人剛買走而覺得比較開心，好嗎？不開心吶。所以我今天早上沒有吃到燒餅油條加蛋，我吃到的呢是蛋餅加油條。無奈吧，無奈吧。好了，那怎麼辦呢？照本事務所的規矩啊，可能性要附條件、附代價、附時間窗。我給你3個，不多不少。第一個，能源存量，天然氣安全存量的實際天數是台灣所有國安數字裡面最誠實的一個。盯它，逼它變好嘛。這件事情有預算就知道，你買什麼狗屁武器？你他媽多蓋天然氣槽啊！
你買了武器之後根本撐不住，不如把天然氣存量增加嘛。這件事情只要有預算就做得到啦，窗口是每一年的預算會期呀。第二個，彈藥自主啊，攔截彈可以排隊，但便宜的毛不用排隊嘛。你做無人機、水雷、機動飛彈嘛，這是台灣自己產線可以做的東西，能不能夠飛鴻我不敢講啊。各位，你要做的事情如果做不到，你還要跟我在那邊吹什麼飛鴻產業鏈？我告訴你不可能，你有產業鏈就已經很開心了，還要在那邊吹飛鴻產業鏈，美國都做不到，你在那邊吹飛鴻產業鏈做無人機，做不到啦，就這樣，好不好？伊朗這5個月示範了便宜的毛怎麼讓帝國踩剎車，台灣就是能做毛出來就開心了，你還要挑說哦不行，我要飛鴻產業毛，北七。那第三，要把盟友信用當變數而不是常數來規劃，不是反美，不要又說我們疑美，他媽疑美哪裡不行的？方恩格自己是美國人，他都疑美了，好不好？我們是務實。波斯灣跟以色列這5個月的遭遇啊，就是變數的實際波動範圍啊。規劃國防的人呢，如果還把美元當常數，那不是樂觀，是瀆職啊！3件事情，沒有一件靠感動，沒有一件靠祈禱，沒有一件什麼大罷免、大成功，沒有一件是我們現在好可憐吶，沒有，全部都是預算、產線跟存量。科學終將勝利，不是因為科學比較高尚，是因為到了最後啊，只有算得出來的東西救得了你。最後一句話收在今晚的定場詩上面了：生肖急令指狂瀾，空槍點彈使之難啊！川普7月24號深夜學到的那一課，學費是1000億美金，彈夾是借來的，而排隊等這個彈夾的從來就不止中東啊。下一顆彈要為誰攔呢？所以你看很荒謬，是不是？西羅阿馬達說是朱大現在的分析太硬核，多數台灣人根本不喜歡思考，所以不太會看朱大。哎，不是，我已經弄到很普及了，好嗎？東西再怎麼硬，連氫能產業我都設法講到你聽得懂。如果你只想躺平，那你去看89，你去看黃偉漢，你看他們的東西你就很開心啊，我大台灣天下無敵啊。但怎麼樣呢？當初講說嗎？什麼那個高市早苗繼承安倍晉三路線，現在呢，安倍晉三開放移民，高市早苗要把所有移民幹掉，而高市早苗的民調現在已經掉到頭啊！要民調要看調的比例，不是看絕對值，好不好？那個若愚講了，我也不是不懂啊，說要有台灣價值，難道我要跟着騙人嗎？我當然知道講什麼東西有流量嘛，什麼東西有錢嘛，黨會支持你，我當然知道啊。譬如說，如果你是一個電台的台長，你他媽一定要說怎麼可以把文化部的政令宣導費用廢掉呢？太可惡了！你要找一大堆高遠崇高了不起的東西來講。實際上背後的原因是因為你他媽你公司要錢吶，你公司要這個預算吶，你自己知道，如果沒有這個廣宣預算的話，你的台根本賺不了屁錢吶。那你當什麼台長呢？你當什麼台長呢？那當然嘛，你不要說我是中立評論員，你放屁，你根本不是好嗎？當你這樣講的時候，你就是一個要飯的，因為什麼？因為你的電台賺不了錢，你必須要飯才能夠獲得預算，所以人家砍了廣宣預算，你在那邊靠北，然後說我中立評論員，我媽超乾淨的，我講的就是對的，沒錯。不好意思，你現在比泛綠的評論員還要糟糕，你他媽是一個沒有利益回避的家伙，你自己在搞電台。然後你手伸出去說：“哎，不能砍我要飯的錢吶！”那到底是怎麼樣？哦，我沒有偷臭誰啊，我沒有偷臭誰，我只是說，如果你今天是一個電台的台長，
然後你給我公開批評什麼刪了廣宣預算卻沒有利益回避，說不好意思，我他媽就要飯的，那這個東西呢，比政治立場還糟糕，這叫沒有利益回避，就這樣，就是要飯啊，好不好？那這個我就不多說了。所以現在要說要飯，媽我也要飯啊，但是我要的飯比較少嘛。我要的飯沒有那麼多啊，好不好？這是巧合。我怎麼知道誰在當台長，誰在那邊罵什麼廣宣費用？我根本認為廣宣費用不該存在。政府的政策下令，就因為公共利益，你要給我配合啊！他媽為什麼要給錢呢？所以來，這個就叫合法的飯。媽媽要錢，你抖內啊！來，有綠界的。然後有支付寶的，然後有這個微信的，1元不嫌少，100元不嫌多。那各位覺得今天的內容不錯的話，就可以看一看，好不好？綠界啊，來我看看哈。David Jackson 說：“謝謝朱大的中立要飯言論，句句都是我的內心話。抖內支持，謝謝你的支持。我來看一下啊。RW 力說：‘哎呦，今天怎麼這麼多人跑到綠界來抖內？’來那個 ADFF。”謝謝你的抖內，但你沒留言。然後 RW 力抖內說東野圭吾+1，然後 Harry 也是抖內，但沒有寫東野圭吾。好了，沒問題啊，東野圭吾已經達成了，我明天就做東野圭吾。他就紅錢嘛，不然怎麼辦？媽的，Mars VIP 還好意思講了半天，你抖都沒抖，你在那說什麼紅錢？幹賺紅錢又怎麼樣？沒有餓死啊！啊？对，等一下，我看一下有沒有抖內。好的，今日有第4筆收款，那這是多少呢？什麼儀？謝謝你的抖內。然後這個白小洛說，在日本時就追福山雅治的神探伽利略。好了 ，Galileo 小說最喜歡是惡意。哎，我最近才看惡意，但我覺得惡意讓我們這種受過社會鞭打的人感同身受啊！沒想到在朱大這得知他的死訊啊，早知道今天不看了。你今天都沒有看消息嗎？他的死讯鬧很大哎。然後另外一位 NX1，謝謝你的抖內。TXY， 好，來，明天就講，明天要記得來聽啊。好哦，支付寶有一位，來看這一位說什麼呢？這一位是什麼什麼許說，多謝朱先生的認真工作，受益良多。看講話這麼客氣幹什麼？那明天記得要來聽東野圭吾啊。好啦，各位，這個今日 TOTW 說純送的小飯，好啊，那我們也是要了一個紅飯。來，各位，今天快的又到了這個按讚投票時間啦。那各位請記得哦，今天記得幫忙按讚、分享、開啟小鈴鐺，好不好？我們最近的那個新加入的訂閱者增速減緩，希望大家多多幫忙。來，今天的內容呢，如果你覺得內容好，腳本寫的也好的話，請按1；如果你覺得腳本寫的好，但是講的不好，請按2；如果你覺得腳本寫的不好，也講不好，請按3。跟你說，出大這件新金的衣服也不錯，對呀，這個我們阿宅福利社有在賣哦。
好，各位不錯哦，這個。Socia 說：“哦，老朱別再透露天機了，拜託，好，噓。所以各位如果要聽八卦，有空的話，桃園場啊，我們直播1小時之後就會開始講八卦，好吧？好啦，各位，這個今日直播到這邊呢，我們看看，我們也直播了1小時45分啦，希望大家一切開心，好不好？那我們就這麼開開心心的往下走嘍。什麼叮叮叮說期待朱大能早日對岸，你這樣講的好像說我要喝孟婆湯，對不對？要到對岸去的。好了，大家拜拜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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明天公演會武特別節目見，拜拜。Окрасится в цвет заката, твердь дрожит под ударом ста. Пусть запомнит седая дата тех, кто выше любого креста. Цепь времен в наших жилах бьется, гор небес над землей поет. Тот, кто пал в легионы, зовется, тот, кто выжил в бессмертие, идет. Грянет буря стальных знамен, смерть и слава — один закон. Там, где ветер сечет, лет мы сомкнем боевой венец, зов земли в нашей крови горит. Каждый шаг наш гранит седой простор. И мы сегодня приговор.